然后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 Runway AI 的影片制作。那这个 Sora 啦哈，我们就讲说 Sora 跟这个比，Sora 一开始的声音，那个因为它刚开始放出来免费的话，就是放1分钟，那使人家都很惊艳，说哇，那 Sora 这么强，它可以放1分钟，没有像 Runway 那时候可以放4秒啊、8秒这样子，那 Runway 时间太少了。但实际上，我们现在 Sora 用的话，它也是给你几秒钟时间，也没有说真的免费就可以用到1分钟，用到这样，甚至就是说你付费的时候呢，也就10秒钟，你可以用稍微长一点，你稍微长一点，甚至就是说你要付200块的话，也是时间稍微长一点，并没有说想象中给你时间那么长。然后呢，平心而论，就以 Sora 跟 Runway 以目前来讲，它的 AI 生成，或是说它的功能里面，我觉得 Runway 甚至还更多。为什么？你 Runway 还有除了它文字生成、图像生成、影片这些文字加图像生成影片啊，影片生成影片，然后它还有一个纯形同步。纯形同步生成影片啊，这个 Sora 还没有啊，Sora 还没有。至于说它流畅度了，当然各位流畅度的话，坦白讲，如果说你今天用纯粹没有的声音生成，没有的文字，没有影片的时候，你用文字生成的时候，那说真的就是 Sora 这方面比较强。但是就是说，你已经有了图片，你再生成图片，Sora 就不一定，两个是并驾齐驱啊，两个是并驾齐驱。但是它这边还有很多纯形生成影片，然后甚至就是说，它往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就是说，这个它还有很多功能，很多功能是 Sora 没有的。它譬如说，它这个东西一开始这个荧幕画面，这个你可以看到从这边开始卷动，你从这边开始卷动，它还有很多功能，很多功能是 Sora 是没有的，所以它这个等于说这个包罗万象的功能，包罗万象功能，以目前来讲，很多它最独特的，我就是觉得它是纯形啊，纯形生成音乐，纯形生成那个影片的功能是最强的。OK，那在这个影片的创作环境里面啊，就是说你这个还有3个 AI 模型，当然我们一般来讲，我们就选那个最先进的 AI 模型，然后很强调你把图片或是影片拖进来，它就重新生成啊生成，然后呢你也每个月有免费的点数，免费点数来可以用，所以这个也是免费点数，所以我这个也是很鼓励各位来用哈，甚至就它的纯形生成影片的话。真的是非常好的一个功能。然后这个影片生成影片，譬如说我一个静态的影片，然后就变成一个动态的影片了哈。然后或是说我图片啊，我图像加上 prompt， 然后告诉他，然后他也可以生成影片啊。就我这个是 prompt， 这个是图像，然后呢，它就可以生成影片的时候，然后你就可以去下载哈。然后影片生成影片啊，譬如说我有一小段影片，然后生成影片的时候呢，我告诉他说给我极光啊，所以这个影片生成影片啊，影片生成影片有这个效果。然后这个是建立这个纯形影片啊，譬如说啊，那写的时候去年12月吧，那个11月啊，台风侵袭台湾啊，台湾南部登陆啊，动态消息哦，我这是纯形的影片了哈，然后我就产生，那如果说它这个东西，假设说你今天要产生中文的话，你必须要上传录音档。上传录音档，要不然你就只能生成英文的影片。那你生成英文影片的话，你可以选择是哪一个发音源来发出这个声音。那这个图像呢，人物呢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让 AI 生成，这个是 AI 生成的图像啊。然后譬如说我这个生成了以后产生 generate 的话，它就可以生成一段影片，生成一段影片啊。然后你要建立很多人的话，假设你今天图像，我今天图像2个人，假设我今天有图像两个人的话，我可以点选1，点选2，然后呢用不同的声音，然后来产生一个音效，产生一个音效的效果啊。这个是这段啊，所以这是纯形影片，然后用中文播报台风报道是上传声音档，好，我后面章节会讲这个东西。